记不记得我们干了什么？说说看，想听。那个蛋糕放久了不好吃了就，你赶紧给小果送一趟。你别说我喝多了。什么蛋糕不蛋糕的，谁要吃蛋糕啊？都这样了还蛋糕呢？没听见吗？干什么对我这么好？才在一起多久？不懂欲擒故纵吗？不懂欲拒还迎吗？长这么帅都白长，就知道傻对我好。大傻子，心疼死了。知道了，我马上吃。怎么喝那么多酒啊？都没人拦着吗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我在呢，我在呢。啊！你现在心里有我了吗？醒了。我都怕你睡傻了。真睡傻了？哎呀，完了，完了，完了，睡傻了怎么办呀？啊？哎呀，林阳，你知道自己喝了多少酒吗？40多度的酒，你喝了快2瓶，我给你灌了3次解酒药呢。解酒药这东西，事后灌好像也没什么用。我知道，你这不是没有办法了吗？3次解酒药你也全吐了，只能一次次给你灌水了。为什么喝那么多呀？算是伤心酒吧。见到了好多过去的人，想起了很多过去的事。我爸说过，喜酒不醉人，
叔叔说的对，但是伤心酒也不能总喝。昨天的事情该忍就忍，毫无用处。那你现在算是想开了？啊，想开了。你还记不记得你自己洗过澡呀？记得一些。那你记得吃了面吗？我还吃了面。那你记不记得我们干了什么？我们干了什么吗？没有，不是。说说看，想听。我说着玩的，我说着玩的，真的。怎么知道？今天周几？周日了，中午了。比赛结束了。亚军输给了刘熙然。下次赢回来。我来迁就你。我们第一次见面那晚，酒吧里的乐队唱了首歌，连唱了几遍，有印象吗？是《Love and Shine》。想想前两句。前两句。To look away, the night sky。送你的。能给你的不多，谢谢你，谢谢你让我重新走入赛场，谢谢你把自己完全交给我，交给一个未来还不稳定、没有家的男人。
我觉得，我们俩现在这个样子吧，特别像我小时候想的那种私奔。小时候不好好学习，想私奔？你不要歪话题。就是，一个海岛，两个人在一个无人区，车外呢，哎，原来车窗上真的会积水过。你知道，我第一次看《泰坦尼克号》的时候，里面就有一个情节，两个人在车里，然后车窗就起水过了，我当时还不相信呢。我怎么记得你不是什么正经情节啊？